母鸡带小鸡，台上百位志工，不少是社会实业家，都是慈济资深委员陈景花爱的传承。这颗种子呢，还飘扬到海外马来西亚去的第一颗种子，叶淑梅师姐也带出了马来西亚的百万好菩萨。上人说，这一盏蜡烛可以点亮千百万亿支的蜡烛，可以启发无量无数人的智慧之光，这个光可以照亮世间。回顾四十多年前跋山涉水只为了慈善访贫，跟着上人脚步用行动化解生命悲苦，陈景花见证时代近半世纪，志工精神不间断。我已经84岁，这41年了，还持续每周去新店慈院当志工，和慈院的义德妈妈，她很有智慧，而且呢，她是很庄严相，她年轻哦，非常的漂亮，现在气质还是很好的，她那样的温柔呢，那很稳重，轻声细语。爱与善，一生无量，上人祈勉苦难人间需要各个国度都有人间菩萨，才能及时抚慰关怀，重振希望。台视新闻消息姐李明华台北报道。